请问蔡明照教授啊，是这个患者如果有打鼾的问题啊，要怎么治疗比较好？哦，这个打鼾的治疗方式哦，百百种，就表示我们睡眠专家手上有非常多种武器可以运用。从最内科的药物治疗、减重啊，或者是鼻喷剂，到比较中阶的装置，呼吸中止症的阳压呼吸器、牙套，到外科的手术、低温刀、达文西手术，都是我们可以治疗呼吸中止症的武器。那如果病人来，你怎么帮他选择呢？这个非常重要。首先要先详细的检查，知道他阻塞的程度，再来会看个内视镜，知道他阻塞的部位跟原因，这样能够帮助我们选择最适合病患、最有效的方法。